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大工程，真的可以说是个奇迹。它不只是一条河那么简单，它是一条为了把一个庞大的帝国捏合在一起而修建的生命线——京杭大运河。咱们来做个思想实验啊！想象一下，如果你是古代的一位帝王，你的帝国说白了就是被分成了两半，一边是产粮食的鱼米之乡，另一边呢是你的权力中心。你怎么办？怎么才能把这两块地儿紧紧地连在一起？这其实就是古代中国当时面临的一个特别现实的难题。你看啊，南方那是帝国的粮仓，土地又肥沃，国家要吃饭就得靠那儿。但权力的心脏在哪儿呢？在遥远的北方，首都啊、朝廷啊，还有那些保家卫国的军队，全都在北边。那是什么把这两块地方给隔开的呢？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就是大自然本身。中国有两条最著名的大河，黄河和长江，你看地图就知道，它们都是从西边往东边流的。这对于东向的交通来说简直太方便了。但问题是，对于连接南北，它们就成了一道巨大的天然屏障，一道天堑。所以，面对这么个地理难题，当时的统治者想出了一个什么主意？这个计划啊，听起来既简单又有点疯狂。既然老天爷没给我们修一条南北向的河，那行，咱们自己挖一条。而且这可不是挖条小水沟那么简单，咱们说的是一条长达1776公里的人工水道，你敢信吗？1700多公里1700多公里是个什么概念呢？这么说吧，这个距离比从纽约开车到迈阿密还要长。关键是，这可不是用挖掘机挖的，全都是靠着人力一点一点挖出来的。这个工程的规模，你现在去想都觉得有点不可思议。而且啊，这还不是说几年、几十年就能搞定的事儿。这条运河的修建和演变，前前后后跨越了整整2500年。你想想，2500年，这得经历多少个朝代啊？它本身就是一部活生生的中国历史。没错。这条运河不是一下子就建成的，它是一个不断演变的过程。最早的雏形啊，可以追溯到公元前6世纪，那时候只是一些零零散散的段落。然后到了公元7世纪，隋朝做了一件大事儿，就是把这些零散的河道给串联起来，形成了一个统一的巨大的系统。后来呢，到了元朝，因为首都换到了北京，他们又把运河的路线给改了，直接通到北京城下。所以你看，它就像一条活的动脉，会随着帝国的需求而不断生长和变化。不过说实话，这么伟大的成就背后，代价也是极其惨痛的。咱们刚才提到的隋朝，他们完成的这个统一工程，确实是个工程史上的奇迹。但你知道吗？这是用一种近乎残酷的速度完成的。它动用了几百万的劳工，而这背后的人力成本，那些因为劳累、事故、疾病死去的生命，简直是个天文数字。这也在提醒我们，很多时候这种宏伟的梦想背后，其实也有它非常黑暗的一面。好，那么运河一旦建成，它立刻就发挥了巨大的作用，可以说它马上就成了帝国的生命线。在后面长达1000多年的时间里，整个帝国的运转、商业的繁荣、中央的控制，都得靠这条主动脉。那它的核心功能都有哪些呢？咱们来看一下。首先，也是最重要的，就是把南方的粮食一船一船的往北运。但这还远远不够，它还能快速的调动军队和物资。想想看，这在军事上多重要。另外，各个省的税收，那时候很多都是收食物嘛，也通过运河运到国库。当然了，有船来船往，商业和文化交流自然也就跟着繁荣起来了。所有这些功能加在一起，就构成了一个效率极高的帝国管理系统。在所有这些功能里，有一个是最关键的，就是草运，也就是运粮食。南方的产粮区，那粮食是海量的，而大运河呢，就成了一个超级可靠的物流系统，把数以百万吨计的粮食，这些生命的补给，源源不断地运到北方，去养活首都的庞大人口、宫廷的开销，当然还有最重要的，就是那些守卫边疆的军队。当时运河上的景象有多壮观呢？简直是超乎想象。有一份跟马可波罗的记录很像的史料是这么描述的，说啊，运河上的船实在是太多了，如果不是亲眼看到，谁都不会相信。
你可以试着想象一下，那是一条连绵几百公里、永远都在堵船的水上高速公路，那场面等于多震撼。但是时代总是在变的，对吧？这条古老的动脉后来又怎么样了呢？咱们来看看运河在现代的命运。一个全新的运输时代改变了一切。大运河这个曾经效率最高的运输方式，说白了就是被新技术给淘汰了。比它更快的海运出现了，然后是彻底改变游戏规则的铁路。所以运河作为商业大动脉的角色就慢慢的淡化了，它的身份开始转变，从一条繁忙的公路变成了一件珍贵的文化遗产。这个转变在2014年得到了官方的认证。那一年，大运河被列入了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世界遗产名录。这可不仅仅是因为它历史悠久，更是为了表彰它在整个中华文明发展史中的核心地位，以及它本身作为一个水利工程的杰作，实在是太了不起了。所以，咱们回顾一下，为什么这条古老的河到今天还这么重要？我觉得有3点。第一，它解决了一个根本性的地理难题，一个困扰了中国好几个世纪的问题。第二，在长达1000多年的时间里，它就是驱动这个庞大帝国的经济引擎。第三，直到今天，它依然是一个强有力的象征，象征着国家的统一和人类那种不屈挠挠的精神。这就给我们留下了最后一个问题，也值得我们去思考。你看，这是一个有着宏大愿景、付出了巨大代价，但影响也极其深远的工程，它塑造了一个国家几千年。这就不禁让人想啊，在我们今天这个世界，在我们这个时代，什么会是属于我们的大运河呢？